美国最吓人大桥，离水面185英尺没路肩，人称司机的拦路虎。很多人对基建狂魔这个称号都不会陌生，这是外国对中国在基建的造诣做出的称赞，当然我国无愧于这个称号。出自有中国的伟大工程也并不在少数，甚至还有一些外国请求中国的帮助。在中国的帮助下，有很多的建筑物成为了当地的标志性建筑。而接下来小编要给大家介绍的是一座桥梁，而这座桥梁并非是在我们国内，反而是在美国东部大西洋，由南向北深入内陆最深入的海湾上建造的谢萨皮克湾大桥。这座大桥位于马里兰州和弗吉尼亚州之间，在这个区域里有很多的岛屿，而且曲折。也正因为有着这样的特点，为船只停靠提供了优良的条件。但是为了更方便的是海湾两岸的人们交通来往更加的密切，以及方便于外来游客的旅游观光，所以就修建了这座大桥。这座大桥是在1964年通车，总长为 6.9 公里，也被称为现代世界七大奇迹之一，同时也是世界上最长的桥梁隧道综合体。在这个桥的中间是在人工岛上，可以观看大西洋湾口以及世界最忙碌的运航道的壮观景象，还可以作为休闲娱乐要集聚地。除此之外，大桥上还会开放公众步行以及骑自行车观光，深受各地游客的喜爱。不过这座大桥建成之后，也给很多的司机造成了很大的麻烦。为了方便船只的顺利通过，所以大桥修建得很高，高出水面185英尺。再加上在设计的时候就没有在桥上的公路上修建路肩，所以是很多司机就是在这条道路上的时候都会感到心惊胆战，甚至有很多人都不敢开车过桥。有很多胆小的女司机直接找代驾来过这座大桥。也正因为这座大桥看起来非常的险峻，所以是很多司机在行驶在这座大桥的时候都会小心翼翼，也因此造成了路面拥堵的情况，给大桥本身也带来了很大的压力。这座大桥也被很多人称为最吓人的大桥。